糟了，又来了。每当我对治病这件事情燃起了一点点的希望，现实总会让我跌回深渊。治病，解脱，难道真的不应该再抱有任何的期待？ 说，我犯病后被一个人抱了一会儿，然后就醒了。怎么会这样？难道病情真的好转了？是不是跟抱我的这个人有关系？啊？这个人是谁呢？哎，对，崔医生，他之前不是半天都醒不过来吗？这次就几分钟。哎，对对对，就几分钟他就醒了。哎，行行,行谢谢崔医生，啊，谢谢啊，拜拜。 我的病真的有救，真的！你之前哪次那么快醒过来？而且崔医生他都说了，你的病有好转。哎，你还别说，啊，在人怀里睡了一下，病就好了。我看呀、啊，你是找到你的那个命中注定。不会吧？是必然吧？第三次，若再相遇。 那一定就是命中注定。这场雨淋湿谁的？ 我看现在雨越下越大，你要不要进我家店逛逛，顺便躲躲雨？好，走，给我吧，请进。 随便看看，有需要叫我。好。 谢谢。你有什么需要我帮你推荐的吗？好。你喜欢十一吗？这张专辑是十一发行的第一张专辑，曲风跟现在有很大的不同。嗯，而且他当时的创作背景也比较独特。只要不是十一，都可以。啊，你不喜欢十一啊？嗯。 有没有带旁白的音乐？有啊，当然有啊。你最喜欢哪张？我最喜欢的专辑是这张，这张专辑的主打歌《命中注定》是男生唱歌，女生旁白，女生的声音特别的好听，和男生的旋律搭配在一起，简直就是神仙打架。命中注定。怎么？ 你不相信？任何事情都是有因果的，是原因决定了结果，是选择决定了今天的局面。我从来不相信命运。但是很多的事情它就是没有原因的呀。不可能。那你此时此刻出现在我家店是有原因的吗？当然。那这条街那么多家店，你偏偏出现在我们家店，不就是命中注定吗？ 我从公司回家的路线上一共有五家唱片店，而我平均最多每两个月会有一次想要买唱片或者听唱片的时候，就是说我每两个月有百分之二十的概率进一次这家唱片店。如果把时间拉长到两年，我就有百分之九十四的概率进一次这家唱片店。这没什么特别的，听懂了吗？我没听懂，而且没意思呀。但是我觉得你此时此刻出现在这里，这就是命中注定呀。 你为什么就一定要让我相信命中注定呢？你不开心的时候，你想到这些都是注定的，你不会觉得那么难过；但是你想到或许注定会有好的事情发生，你就会觉得很愉快啊！你跟我来。 这样，我们数从这里经过的人，数到十之前，如果有一对情侣出现，你就要相信命中注定这件事儿，好吗？为什么要我给你打这个赌呢？因为，如果你赢了的话，我就把这张唱片送给你。那我们开始吧。 情不自禁<爸>期待你微妙的笑<求>无法抗拒忍不住再继续这游戏你干什么

唱片，送给你吧。不用了，按你的说法，是我输了。啊？你这个是要送人吗？我可以帮你包装一下的。可以啊。你等一下。给你，等我一下。 看这个包装纸，这人好奇怪啊！那人真的是奇奇怪怪的。嗯，是他的呀。 先让我喝口水啊！哎呦，你还拖什么呀？别拖了，你听我跟你说啊、嗯！我和伟玲打听到十一要参加《水镜物语》的内部消息了。我说服了我们公司的选角导演，愿意为你引荐我们的执行制片人，只要你说服了他，你就离水镜更近一步了。离水镜更近一步，不就是离十一更近一步啊？水镜成你事业，十一救你性命，完美。 没。<Yes. S 2> <laughs>